纽约时报，美国期待中美领导人峰会，平衡中美关系与印太战略，考验拜登。大家好啊，我是你们的朋友大野猫。纽约时报2023年11月14日文章，美国在拜登和习近平会面之前，应对取得突破的预期。副标题：拜登总统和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将在周三的亚太经合组织峰会上，试图化解1年来不断升温的紧张局势。怎么看这件事儿？这篇文章呢，我通读了一遍之后，给我的感觉是这个：中美关系呢，怎么就这么缓和了呢？那么印太战略就不要了吗？这一方面体现了美国主流媒体应对中国和美国关系的时候呢，在他们普遍反中的意识形态与认知的路径依赖之下呢，他们转变不过来。同时呢，另一方面也准确地表达了美国内部在如何处理地缘关系上的纠结。这篇文章的中心思想，拜登政府如何平衡中美关系与印太战略，因为他们两个之间是自相矛盾的，但同时呢又符合美国的现实利益。这个里边的主要逻辑呢，我给大家介绍一下。美国现在呢，在乌克兰战争烂尾之后，又陷入了中东乱局，使得缓和中美关系变成了重中之重。但同时呢，中美关系我们知道又是一个结构性的矛盾且不可调和，美国需要遏制中国的发展，否则就失去了战场上的主动权。所以呢，加大与印太战略框架下的国家合作就变成了非常重要的一件事儿。那么矛盾就来了，这个矛盾呢，主要体现在3点。头一点上，美国如果想缓和与中美关系，那么首先呢，要管控分歧，管控分歧是非常关键的一点。但是呢，它在加大印太战略上的投入的时候呢，会加深中美之间的分歧，使得中美之间的关系呢变得不可理喻和不可调和。什么意思呢？就是说你想搞好中美关系，你想管控分歧，你就要减少对印太战略上的投入。但是这个呢又不符合美国长远遏制中国发展的利益。但是呢，你要加大印太战略的投入呢，那你要加深中美关系之间的分歧，所以使得呢中美之间呢没有办法缓和，这个是关键。我们知道现在美国特别希望与中国缓和，否则情况就不好办了。为什么情况不好办了呢？因为中国如果看到了中美无法缓和的话，那么这个矛盾可能会激化。这个矛盾激化了之后，那么等不等于说中国要终结美国的霸权？这个就是中国说了算了，美国说了不算。所以呢，这里边有第二个矛盾。第二个矛盾就是说，美国想保住霸权，需要与中国进行缓和，也就是缓和中美关系。否则台海只要一开战，那么美国霸权的红利就结束了。美国霸权的红利结束，对美国民众是不是可以接受的？那我们要画一个问号啊！你不要忘了，美国的中产现在工作8个小时，每隔2个小时休息一次，每隔4个小时1小时午餐时间，然后又平时呢可以住到大 house， 可以住到大别野上。这个东西呢是美国的霸权红利。如果这些东西没了，那么美国到时候回归996或者007，那美国人能受得了吗？可能受不了。所以呢，现在问题是这个，你要想保住霸权，那么就要与中国呢保持关系。但是同样，美国如果想长期保持霸权，就需要加大对印太战略上的投入。如果不投入，那能让美国保证霸权的就变成了中国。什么意思呢？就是说呢，长远来看，你加大印太战略上的投入，如果能遏制住中国的发展的话，那美国的主动权还在手里。如果连印太战略都不投入了的话，那等于说什么呢？把美国霸权红利的主动权拱手的交给了中国。也就是什么意思呢？美国保住了霸权，但失去了主动权。所以呢，这个里边呢有这么一个关系：加大印太战略的投入，
加深中美紧张关系，然后失去霸权；减少印太战略的投入，失去主动权，同样失去霸权。所以呢，对于美国来说呢，进退两难了。进退两难了是什么意思呢？两件事之间啊，要么是这样，要么美国呢放弃霸权。美国放弃霸权，美国的民主党、共和党呢有大量的人支持，比如说美国进步派这些人，比如说 AOC 这样的人，比如说伯尼桑德斯这样的人，他们认为呢美国就应该放弃霸权。然后共和党这头呢，比如说塔克·卡尔森、维维克·拉瓦斯瓦米这样的人呢，他们也支持美国放弃霸权。他们认为呢，美国应该减少对外干涉，停止永久性战争，关起门来过日子，这才是真正的美国优先孤立主义。就连杰克·沙利文搞的小院高墙、区域为主、全球为辅的策略，也是一种放弃霸权的方法。这是头一个，美国放弃霸权。但是我们知道，美国放弃霸权了是有代价的，代价的是美国的人均生活水平下降，美国的国际地位下降。但是这里面还有另外一个途径，就是中美共治。中美共治天下是一个方法，但是可行吗？这个东西要画一个问号的。首先是美国的国内政治，美国国内政治，民主党、共和党有相当大的阻力。中美共治意味着民主党怎么办？民主党必须放弃自己的宣传，民主党自己的宣传是自己站队的是民主的一方，然后中国、俄罗斯代表的是不民主专制的一方。那如果中美共治了，等同于什么？民主党要放弃自己之前的宣传，这个对民主党来说可以接受吗？如果这个东西放弃了，它怎么区分与共和党之间的关系呢？那对于共和党来说，阻力也是非常大的，因为共和党代表着是白人特权和美国的种族主义。那中国一个非白人国家去与美国进行共治的话，与美国平起平坐的话，那这个情况呢，对于共和党来说，他们能接受吗？他们也接受不了。如果他们接受不了，民主党这些人也接受不了，那么这个美国和中国共治天下这个局势呢，可能呢就形成不了。但是这个里边也有支持者，这个里边支持者是谁呢？美国商界，美国商界，美国的钱袋子普遍支持中美共治天下。比如说本周习近平的晚宴，据说呢一张门票已经炒到了$2000一张啊，一张门票$2000，然后依旧呢在第一时间啊就卖光了。所以可见呢，美国的这些 CEO、美国大厂的高管对这件事儿的重视程度。什么意思呢？就是美国的政界呢普遍反对中美共治，但是美国的商界、美国的钱袋子、华尔街这帮人，他们支持中美共治，所以这个问题呢，对于美国来说呢也是悬而未决的。其次呢，如果你要讲中美共治，那么你问过中国同不同意啊？中国同不同意与美国共治天下呀？如果中国不同意与美国共治天下呢，那也最后不也是不能成行吗？那关键点在这儿呢，你要想中美共治的话，那美国也要失去主动权啊。失去了绝对主动权，对于美国来说，是不是能接受的一件事儿呢？这个里边要画一个问号啊。所以这个里边呢，形成了第三个矛盾。第三个矛盾是什么呢？如果美国想保住自己的主动权，那么必须要放弃全球霸权；如果想保住自己的全球霸权，那么就要放弃自己的主动权。这个里边的主动权是什么呢？就是一个国家的绝对主权。全世界没有几个国家有自己的绝对主权。在全球化时代，你想要自己的绝对主权，你就要与美国所带领的全球化进行切割，或者进行部分切割。那我们也知道，你部分切割的结果是你这个国家过不了一个像样的日子，比如说伊朗，比如说朝鲜，比如说古巴，比如说现在的委内瑞拉。所以这个里边大家也看到了。但是美国现在呢，就陷入到了这种两难境地当中。美国想要自己的绝对主权，那必须呢就要放弃霸权；美国想要自己的全球霸权，就必须放弃自己的绝对主权。所以现在这两个东西形成了一个矛盾，必须放弃一个。但是同样的矛盾是什么？同样的矛盾在中国、在俄罗斯、在伊朗、在朝鲜身上呢，就没有这个烦恼，因为这些国家没有所谓的全球霸权。美国现在是保全球霸权，失去自己的绝对主权；保绝对主权的话，失去自己的全球霸权。这个其实是一个非常关键的矛盾点。其实，在2015年特朗普竞选总统的时候，他的所有的这些讲话表达的也就是这个。你要想保霸权，你就要失去主权，失去美国的边境，失去美国对自己国内政治的管控。
但是呢，你要不想保霸权了，这些东西都能保住，关起门来过日子，美国第一，这就是美国共和党呢有些人呢正在呼吁的。所以呢，当你明白了这个现实逻辑之后，再去读这篇文章的时候呢，就变得非常非常清晰了。这篇文章提到了美国现在高度重视这次峰会，比如说他举了个例子，峰会上如何开场，双方领导人如何安排座次，怎么样握手，开始的时候对媒体说什么话，反复的彩排，就反复的安排好了。拜登到那读稿，搞不好呢现在彩排的是个替身，然后到时候呢拜登上去读稿去，就这么一回事。反复的彩排，反复的排练，这是一个。第二个是啥呢？清场行动。什么叫清场行动呢？比如说这个旧金山州会场周边的低端人口全给我清理掉，全给我清理掉。困扰着旧金山30年的问题，一夜之间没了啊！8000个无家可归的人不知道哪儿去了，你影响市容啊，影响市容，一边去一边去，所以呢他们都走了啊，清场了，低端人口消灭。然后呢，第二是什么呢？就是示威者，不允许有示威者。你到当地举个牌子去，你把习近平的车队拦下来了，或者你堵住习近平这一行人，不允许你干这种事儿。你干这种事儿危害美国国家安全。如果你想干，后果你自己掂量去。所以呢，王丹、魏京生、王军涛哭晕在厕所呀，怎么办？去不了了，搞不了行为艺术了。你说你这咋整？文章也这么说的，对比10年前的领导人峰会，这次期待非常非常的低，除了见面就没有别的东西了，也没有别的要求了，只要能见面就是胜利，这就是美国今天的态度。然后呢，至于什么人工智能啊、气候变化呀、核军控上的全球治理这些共识啊，目前只是口头协议，没有进入文本。如果这些东西能进入文本的话，那对于美国是一个巨大的胜利啊！自己好好想一想。其实呢，文章也帮助我们回顾了一下，回顾什么呢？2006年胡锦涛访问美国，当时胡锦涛一行呢访问美国，递交国书的时候说呢，这一次呢中国来美国访问是国事访问，但是当时的小布什政府呢就不承认这是国事访问，说我只能接受一个工作访问，我没有办法接受来自中国的国事访问。这个东西是啥呢？我议会不同意，我内阁不同意，就这么回事儿。然后呢，小布什与胡锦涛会面的时候，当面就说08年的这个奥运会，他和他的父亲要参加，但是同时他要与达赖喇嘛见面啊，这个是2006年。然后呢，在白宫的仪式上，首先是一名法轮功的练习者向胡锦涛喊话，再就是介绍国歌的时候，把中国称为中华民国，整的胡锦涛非常非常的没面子，当时中国代表团都想当场离开。所以当时是这种非常尴尬的场景。如今一个习近平连工作访问都不是的安排，搞得比国事访问还隆重，可见现在中美关系的形势。比如说什么清理低端人口、禁止示威者这种事儿，咱这么说，告上美国的巡回法院，这都是违反宪法的行为。但是呢，他现在以国家安全的名义必须这么搞。低端人口，你危害了这个城市的形象，不行，这是美国的名片啊！不要给我搞这个，到时候中国派俩记者再一采访，派俩自媒体再一去问答去啊，然后这些低端人口说了一大堆话，那你这个东西影响美国的形象。然后这些示威者是什么？不安全因素不允许到那儿，所以现在呢，可见的重视非常强。可见什么呢？拜登本人非常重视这场会面，只要能见面就是胜利，不能有任何的差错。但是文章也提到，如何管控分歧呢？如何落实管控分歧呢？无论是科技上的小院高墙，还是与菲律宾的军事基地、与印度、越南、印尼的准盟友关系，以及印太经济框架以及奥库斯，这些都是扩大分歧的场景，这些都是扩大分歧的工具啊。所以这个里边呢，还是回到了当初我们介绍的矛盾点上去。美国要么放弃霸权，要么放弃绝对的主动权。不过呢，中国也可以放弃。中国放弃什么呢？放弃发展啊，让美国支配啊，这不就对美国不是安全了？结构性矛盾不没了吗？但是你觉得中国会放弃吗？中国绝对不会放弃。如果中国不放弃，那就是美国放弃了。你美国放弃了，那怎么办？你放弃什么？是放弃霸权呢，还是放弃自己美国的主权呢？大家怎么看？底下留言。好了，这期节目就到这儿。喜欢大野猫节目，别忘点赞、评论、转发。没订阅请订阅一下，谢谢大家。